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们就算有梦想也不敢去实现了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对自己越来越没有要求了？我们不再随便提起梦想了，因为知道离梦想越来越远了。人生的上坡路每个人都要走，有人虚度光阴沦为平庸，有人逆流而上越挫越勇。梦想是什么？是压力再大我也不愿放弃的事情，是失败了给我爬起来从头来过的勇气。那些暗淡平凡甚至看不到头的平庸日子，是梦想给了我不放弃的信心。我想很多人都和我一样，始终执着，始终坚守，在实现自我的路上给了自己无限可能。有时候不得不说，生活挺欺软怕硬的，有人不甘平庸不畏前路，生活也没敢给他难堪。我们都羡慕那些实现人生梦想的人，却忽略了他们闪亮的路是过去无可被质疑和嘲笑又怎样呢？人永远都不要活在别人的眼光里，取悦自己才是该做的事情。梦想不能等待，成功不可复制，想做就立马去做，少一些犹豫的时间，就多了一些实现的时间。人生不该只走一条路，而是去走你想走的那一条。那些你以为过不去的坎，回过头来看，都是在历练你，总会有一个更优秀的你，在你尚未抵达的终点等着你。你终会到达那里，笑着提起曾经的不容易。我们要不断给人生加码，不断给人生贴上更多标签，收获更多的体会和感受，才能在实现自我的路上越走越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